哎呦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新，欢迎来到小新的二手车。这台我已经买了一个多月的时间了，但是现在每一次开上它，还是会让我有一种回到过去的感觉。这台车是我入行的时候拍过的第一辆车，这是一台14款的奔驰 CLA 45 AMG， 就是这台车让我魂牵梦萦了四年的时间。四年，你们知道这四年我是怎么过的吗？这四年里，我隔三差五刷新一下车主的朋友圈，一直盯着这台车。恰好最近闲聊的时候得知车主打算要孩子，于是我展开了一番苦口婆心的劝导。这车这么吵，孩子坐不了；这车这么快，孩子会吓坏；这车要换代，现在赶紧卖。经过几天感人至深的沟通，车主终于同意把车卖给我了。于是我卖掉心爱的标轴宝马 328i， 加上自己攒了很久的积蓄，终于我成为了一个尊贵的 AMG 车主。真的，那种每次停完车忍不住回头看它一二三四五六眼的感觉真的太棒了。它的指导价呢接近了60万，而且那会儿还需要加价，落地妥妥的超过70万，但是现在只需要差不多30万左右的价格就能找到一台非常不错的车了。当奔驰遇上阿法特巴赫苹果树，这就是 AMG 的味道。刚才说过啊，我这台车呢是一个14款的初代车型，大家能不能看出来它和17款有什么区别呢？看不出来就对了，这就是小新的知识点。记住，买二手车一定要买这种新老款之间区别很小的车型，既保值又不显老。长得酷不酷，再来看屁股，完美继承了奔驰 CLS 的优雅线条。这个灯非常经典的蝴蝶尾灯，这车可不可？弹幕告诉我。哎，别看长得美啊，撞了才后悔。往这儿看，它的翼子板、 C 柱包括车顶全都是连接在一起的，所以如果这里有过比较严重的事故，就只能进行切割了。往这看，这腿部空间，这头部空间，基本约等于没有啊，兄弟们。这台车的空间啊，基本上就是垃圾中的垃圾。但是如果让你在优雅、性感和家用面前进行决斗的话，我相信没人能抵挡得了翘臀的魅力，你说呢？其实刚才啊夸了半天都没夸到点儿上，因为车，尤其是这台车，必须得开起来才能有那种人车合一的感觉。所以接下来 ，Let's go baby。地表最强 2.0T， 相信大家应该不陌生了。360马力，0-100加速只需要4.6秒。当年呢，奔驰这一代 M133 的发动机问世以后，真的是一个爆炸性的新闻，因为奔驰真的把四缸 2.0T 的发动机压榨到了极致。而随后呢，还有381马力以及未来的421马力，兄弟们，这也太强了吧！哦吼吼！这动力是绝对的快，就像是一脚给你踹出去那种感觉，简单直接，暴力凶猛。但是啊，它的涡轮增压值达到了1.8磅，所以这也就注定它在涡轮起压前的那一段动力几乎是空白的，所以如果是堵车的情况之下还是非常难受的。再来说说这台车的底盘啊，它的底盘是那种硬而且韧的感觉，完全跟舒适搭不上任何关系。但是啊，这台车就不应该舒适，因为它就应该时刻在告诉你，兄弟，我很能打。我又会面临另外一个让我非常头疼的问题，就是你开着这台车，你会忍不住的笑出来，啊，所以你的眼睛会眯起来，导致你可能看不太清楚。穿上我的貂。太二逼了，感觉自己要神经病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对我的这台车种草了呢？那么想买这台车的朋友啊，小心在这儿给大家提几个特别实用的小建议。通病啊有这些，首先发动机和涡轮长期在巨大压力的负载之下特别容易渗油，所以需要定期检查。
第二个呢，就是它的轮胎胎壁很薄，如果一不注意硌一下的话，容易产生鼓包。第三就是主副驾座椅的侧边特别容易塌边，所以大家想买这台车的小伙伴一定要注意这些地方。这台车的油耗温柔的开能到10个左右，如果暴力的开的话，20个以上也不是问题。另外啊，对于这些性能车来说，其实大多数都有改装，但是啊，如果是排气、外观、轮毂这些东西就没关系了。但如果是机械层面，像是发动机、涡轮这些的改装，不太懂车的小白就不建议入手了。再有，性能车的性能衰减其实是非常严重的，所以啊，如果大家在买性能车的时候，如果它的里程超过10万公里，我就不建议大家入手了。好了，大家还想看什么车，赶紧在下方留言，先到先得。这期就到这里，我是小新，咱们下期见。